离哥哥终于做了皇帝，他也兑现了自己的承诺，封我为了后。我们会白头偕老吧？离哥哥，你给我喝了什么？为何我一点力气都没有？挑断燕芷的手筋脚筋，割了她的舌头。离哥哥，为何要这么对我？因为你已经没有价值了，离哥哥爱的人是我。朕会对外宣称，新婚夜皇后为了救朕被叛贼诛杀。朕会永远把你囚禁在密室，让你成为朕那些死士的玩物。我最爱的人，原来就是杀掉我父母的人，我却为了他双手沾满了鲜血，最后还被凌辱致死。我好恨！我不会爱他的，你安心，等我做了皇帝，立刻封你为后。莫锦离，这辈子你做条狗还差不多。阿直，这些年你帮姑扫清了这么多障碍，姑要好好宠你。离哥哥，我们在一起10年，你将我培养成了杀手，我替你杀了所有可能会阻碍你登基的人，双手沾满了鲜血，可我不后悔，因为我爱你。我只求你能一辈子爱我好吗？你为姑做了这么多，等姑做了皇帝，第一件事就是封你为后。忍一忍就好。我是尚书独子，7岁那年我失去了父母，是离哥哥收留了我，他年长我4岁，我们在一起10年，我是他培养的杀手，但一切都是我自愿的，我爱他。离哥哥终于做了皇帝，他也兑现了自己的承诺，封我为了后。我们会白头偕老吧？离哥哥，你给我喝了什么？为何我一点力气都没有？挑断燕芷的手筋脚筋，割了她的舌头。离哥哥，为何要这么对我？因为你已经没有价值了，离哥哥爱的人是我。朕会对外宣称，新婚夜皇后为了救朕被叛贼诛杀。朕会永远把你囚禁在密室，让你成为朕那些死士的玩物。即便你只是利用我，杀了我便可，为何要这么残忍地折磨我？朕其实根本不是先皇的亲儿子，当初皇后第一胎是死胎，丞相将捡到的朕给了皇后。13岁那年，朕才知道朕的亲生父母是山匪，你爹剿匪时杀了朕的爹娘，所以你收留我，培养我做杀手，都是报复我爹吗？没错，而且你父母根本不是死于意外，是朕找山匪杀了他们，负债自偿。动手！零落下的日光，点缀的雪花，又在林间叫我往事。燕芷，其实莫晋离的父母是寻常百姓，是被我爹杀死的，因为我爹要为皇后找个儿子，你父母只是个替罪羊而已。我最爱的人，原来就是杀掉我父母的人，可我却为了他，双手沾满了鲜血，最后还被凌辱致死。我好恨！我竟然重生了！阿直，你的武功已经可以去帮姑扫清障碍了。你第一个需要先杀了摄政王百里策，他是异姓王，最有可能会谋反。等你把所有可能抢姑皇位的人都杀了，姑定封你为后。我杀的第一个人就是摄政王。上辈子我为了莫晋离造下无数罪孽，落得个不得善终，是我的报应。好，我都听你的。王爷啊，你来了。王爷啊，你想不想做皇帝啊？若你想，我帮你啊。
上辈子你可不是这么说的，你直接给本王送了有毒的糕点，还对本王说对不起，你不想杀本王，但你必须帮太子除掉本王，说下辈子你会给本王赔罪。你也重生了，对不起，上辈子是我蠢，被莫锦离利用，这辈子我想和你合作，让莫锦离失去一切，只要你愿意帮我，成功后我愿意把命赔给你。那你就把你上辈子的债还了。你想对我做什么？我是来谈合作的。想对你做些愉快的事。别这样，我也走啊！放松，别怕，乖。哎，疼！哎，小媳妇饶命！哎呀，哼，谁是你小媳妇儿？别乱叫！这辈子跑不掉的。我和你说上辈子的事儿吧。本王早就怀疑了，皇后是丞相喜欢过的人，丞相为了她什么都做得出来。不管你想怎么做，本王都帮你。为什么？前世我杀了你，你为何不恨我？我们先复仇，原因本王晚些告诉你，但请你相信，本王永远不会伤害你。对不起，李哥哥，我失败了。不过好在百里刺没有发现我，下次我一定会成功的。辛苦你了。哼，莫锦离，这辈子我会让你痛我所痛。成何体统！父皇，儿臣的茶水被人动了手脚，什么都不知道。哼，你若喜欢故此，娶了便是，怎么能在宫里做出如此败坏家风之事？陛下，太子太好色，可做不了皇帝啊！来人，立刻传朕旨意，废除莫锦离太子之位。传旨口谕，此顾此和莫锦离为婚，尽快完婚，不得有误。离哥哥，我相信你一定是被人陷害的，我不怪你。你早点准备娶顾公子吧，你想得到的东西，我会帮你夺回来的。李哥哥，怎么办？也不知道是谁害我们。别担心，只要燕直那个蠢货帮姑扫清一切障碍，皇位依旧是姑的。没想到一下子就让莫锦离被废了，我还要让他失去更多。本王帮了你，是不是该报答了？王爷啊，我可是会武功的，我打不过你，但是反抗起来也是能跑掉的。等会儿你尽管反抗。别，我错了，别绑着我的手啊！还没开始就怂了啊！乖，配合一下，我们玩点刺激的。色哥哥，我不明白，为何前世我杀了你，今生你不仅帮我复仇，还要和我这般亲密啊？你不会是想让我爱上你，再诛心吧？笨蛋，你以为本王是那么好杀的吗？前世本王是自愿被你杀的，本王爱你，只要是你想要的，哪怕是本王的命，本王都愿意给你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小时候你救过本王呀，那时候本王只是一个小乞丐。原来是你啊！你为什么这么傻？前世的我太蠢了。没关系啊，这辈子我们在一起就好了。你该回去了，复仇为先。离哥哥，你和顾此大婚之日，我需要为难他一下，让外界知道你是被逼娶他的，你是无辜的。好，你放心，姑此生只爱你。姑若为皇，你必为后。你像狗一样爬进府。你算什么东西，敢命令我？这是离哥哥的意思哦，他爱的是我，因为我不喜欢你，所以他允许我折磨你。你若不爬，我就打断你的腿。李哥哥默认他这么折辱我，定是怕他怀疑我们的关系，怕失去这枚棋子。燕直，等我做了皇后，我会让你生不如死，我忍着你。顾此，这辈子看我怎么让你生不如死。你爬不爬？再不爬，我可要打断你的腿喽。回忆的人化作万语千言，何时再见君？你和狗拜堂吧，毕竟离哥哥爱的是我，他这辈子
只会和我拜堂。简直！今日之辱，我记住了。离哥哥，刚才我当着宾客的面说你爱的只有我，也把他羞辱了一顿。外人应该会明白你是被人陷害的。等陛下消气，一定会让你做回太子的。我会帮你铲除一切障碍的。顾慈也很无辜，你去和他解释吧。我出去喝酒了，明日回来。你不要愧疚，我爱你，我不怪你。阿慈，今日委屈你了。我们只是为了让外人知道，那日宫里我们都是被陷害的，我们并不相爱。等我登上皇位，一定封你为后。我们洞房吧。温柔点儿，轻点儿。蜡烛中加了亮，只要他们圆房，莫静离就会在1个月内变成太监。你们加注给我的痛苦，我会加倍奉还。微风拂过树梢，钟声敲响。你看，这些都是本王偷偷布置的。虽然我们还不能公开，但可以先偷偷成婚。他们成亲，我们也不能闲着。水之间，你让我环绕梦牵，说不出口的想念，渐渐随思绪蔓延。上辈子本王见你满心满眼都是莫静离，不敢接近你。可本王在脑海中无数次幻想和你有肌肤之亲，夜不能寐，欲火焚身。如今本王要好好解馋。策哥哥，你悠着点儿。阿芷，你真是要了本王的命了。我们再来一次。别。阿芷，昨日你去哪里了？你怎么一大早喝这么多酒？离哥哥，我那么爱你，可是不得不接受你是别人，我真的难过极了，可我却不能怪你，是我无用，你不要爱上顾慈好不好？我一定会替你杀了所有所爱你的人的。我不会爱他的，你安心，等我做了皇帝，立刻封你为后。莫静离，这辈子你做条狗还差不多。阿芷，你怎么会中毒？是顾慈做的，你不用查了。他还说你爱的人从来都是他，说你只把我当棋子，说我父母都是你杀死的，叫我不要觊觎你，还说你不是陛下的亲儿子。什么？这些真是他说的？你别信他，他胡说八道的。我怎么会信一个外人的话呢？他一定是因为新婚日被我羞辱，才想故意离间我们的。我不会计较的，你也不要去责问他了。他那些话要是传到陛下耳朵里，别说做太子了，你的命都可能保不住的。你以为我不知道你和莫静离早就相爱了吗？你以为我不知道是他杀了我的父母吗？我会送你们下地狱的。顾慈，你在做什么？离哥哥，他是自己摔倒的，他知道了所有事了，你快杀了他！住口！不许你再离间我和阿芷的关系！我没有骗你，他真的知道。离哥哥，他这么确定，不会他说的都是真的吧？不会真是你杀了我父母，还把我当做棋子吧？别听他胡说，我爱你，即便不做太子，我也爱你。可是，若你和顾慈不相爱，他为何要说那么多不利于你的言论？难道那日的药也是他下的？他暗恋你，想破坏我们，可是他也不能为了得到你，说那些会毁了你人生的谎言吧？顾慈，我警告你，我爱的只有阿芷，你若再敢在他面前胡言乱语，我对你不客气。我自己守的像一个飞蛾扑火，只是叫我王爷，顾公子和摄政王鬼鬼祟祟离开了，您要不要去看看？撕裂的躯壳，悬着去
色哥哥好不容易找到的傀儡药，终于派上用场。顾慈，等会儿你会说出我们命令你说的一切，你跳进黄河也洗不清。阿慈，委屈你了。等本王做了皇帝，立刻封你为后。你一定要想办法离间莫静离和燕直的关系，最好能杀了莫静离。好，我听你的。当初你爹为了抢孩子，杀死莫静离父母，嫁祸给尚书大人的事，你一定不要让莫静离继续坚信，否则你在莫静离身边就危险了。他不知道你早就不爱他了，若他知道，会杀了你的。好，我不说。摄政王，我怎么会在这里？燕直是本王的小媳妇儿，要弄死你和莫静离，而莫静离不会再信你的话了。离哥哥，摄政王的话，你是知道自己不是陛下的亲儿子的，你也是认为是我爹杀了你父母的。那顾慈说我父母是被你杀死的，说你爱的是他，是不是都是真的？我没有，你信我。离哥哥，燕直和百里策是一伙的，你赶紧杀了他，否则我和你都会有危险。离哥哥，若要我相信你没有杀害我父母，你就把顾慈关进地牢，割了舌头，挑断脚筋手筋。离哥哥，你别信他。够了，来人，将顾慈关进地牢。离哥哥，我要你亲自动手。离哥哥，你不可以杀我。顾慈，是你先背叛了我，那就别怪我无情了，我必须当皇帝。离哥哥，你对他下手这么狠，我信你不爱他。你出去吧，我还想替你好好教训他一顿。你记得对外宣称他出去旅游了，他爹是你的杀亲仇人，你可别忘记报仇啊。顾慈，想不到吧？曾经爱你如命的男人，会在我三言两语下就这般伤害你。他根本不爱任何人，他爱的只有皇位。你也该体验一下我前世的痛苦了。你们好好伺候他，可别轻易弄死了。告诉你一个坏消息，你父母和我父母一样，出游时被山匪杀了。外界都认为这是山匪劫财，只是个意外，其实是莫静离安排的。悲痛吗？上辈子我也一样。别担心，很快我就会把莫静离送来陪你。小东西，该收网了。本王可不想总是和你这么偷偷摸摸的。都听你的，明日就由你告诉陛下，莫静离只是个野种吧。你温柔点儿，猴急什么呀？燕直，你和百里策真的是一伙的吗？哼，莫静离，上辈子我已经被你害死过一次，这辈子重生，我是来复仇的。陛下和你滴血认亲之后大怒，把你交给本王处置。那本王就把你交给小媳妇处置。阿直，你想怎么报复他？当然是让他痛我前世所痛，生不如死。来人，挑断他的手筋脚筋，再打断他的腿。哦，对了，留着他的舌头，另外再多找几个脏乞丐来，一起伺候他和顾慈。王爷，王妃前世那么对您，您真的打算要对她这么好吗？哼，怎么可能？本王恨不得将她碎尸万段，本王要诛心，让她生不如死。那您会杀她吗？等她彻底爱上本王后，本王会休了她，就当是报她小时候救过本王的恩情了。原来你没有原谅我，那我就把命还给你。色哥哥，谢谢你帮我复仇，我把命还给你，希望你能原谅前世的我，我爱你。来人，将他拖出去，挫骨扬灰。
梦里本王真的这么冷漠吗？太坏了，我都跳楼了，你还要把我挫骨扬灰，我的心好痛啊！哎呀，笨蛋，该委屈的人应该是本王吧？前世你杀本王的时候，你知道本王的心有多痛吗？那你真的不恨我了吗？笨蛋，你都不知道本王有多爱你。那你表现给我看。好，我信了。你别这么大力气，我脑浆都要被你摇出来了。叫你怀疑本王的真心，该罚。莫敬离，从太子沦落为乞丐的玩物，心痛吗？恨吗？对不起，前世的事我都想起来了。我登基3年后，顾慈就变心，和战国皇帝好了，还亲手给我下了毒。临死前我才知道我错怪了你和你爹，我很后悔。真是报应啊！当初若你选我，也许我们可以白头偕老吧。求你给我个痛快吧。你做梦，别和我说什么对不起。我前世是怎么死的，你还记得吧？我要你一遍又一遍体验我的痛苦，才算道歉。来人，记得多找几个乞丐来，只要不弄死他们，就往死里弄。万一他们死了，直接丢去乱葬岗喂野狗。前世的阿直对我忠心耿耿，是我错过了他。夫君，青天白日的，你又想什么了？我吃不消啊！刚才你居然说自己前世想和莫静离白头偕老，本王吃醋了，要罚你。我不是那个意思啊，我错了，夫君，求放过啊！这么快就死了，真无聊。来人，拖出去喂野狗。阿直，前世是我的错，可我也是被骗了，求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其实对你是动心的，只是我恨你爹杀了我的父母，才会那么对你。求求你，给我一个痛快，好不好？你这辈子该说的也说完了，我也该让你体验一下割舌之痛了。莫敬离，下辈子不要再让我看到。策哥哥，这里好美啊，可为何我们来了这么久，没看到一个人啊？因为本王来之前让人守住了入口，不许任何外人进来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本王想和你在这里干坏事。策哥哥，你太疯狂了吧！等会儿让你尝试一下更疯狂的。这里方圆10里都不会有人，你可以放心大叫，别忍着。